火锅米线，米粉嘛。这是我用江西米粉做的，这个米粉可以拿来煮了拿来拌，可以拿来炒，也可以拿来煮那种汤粉。我这是用火锅底料煮的。别看这一碗粉，加的配料还不少。拜拜。螺蛳粉这个合肥坊发7包斤的活动，拿个瓢。这是双倍酸笋，粉柔软，汤浓郁。好像这个勺不太适合我。
麻辣米粉，这是用江西米粉做的。这个粉可以拿来凉拌，可以拿来炒，也可以拿来煮，各种吃法。